我找个东西去给你们测试一下这个水深有没有1.6米啊？走，这个是回来的路，对。走，可以。可以走，走。走啊走啊，往左一点。大事小事只要有人做，等着它掉下去。走走走，这个地方不是那么容易掉的，不是那么容易掉的。方向打右一点。没有的话，主播怎么搞啊？没有1.6米，主播直接跳到水里去，行不行？慢点慢点慢点。没有的话，主播直接跳到水里去。往左边打。玩这个太烧钱了，对，玩这个牧马人很烧钱啊，走走走。玩牧马人非常烧钱。往左边打一点。我现在基本上左。80%的基本上掉进去了。可以走啊。外面那个轮子要掉。外面啊？没事没事，掉不了。走走走。掉不了。还往右往右。烧你又是说。那边轮子准备掉了，还往右打。掉不了吧？你的左边往那个轮子都不是上来了吗？往你的左边。不要指挥，对。掉一个轮子。对呀，掉一个轮子也无所谓啊，直接绞盘拖就可以了。买车回来不改装也没什么毛用。对，没错，必须改装啊！买牧马人，哎，我靠，真掉下去了。看到没有？我说什么来着？我刚刚说。